我的天，这风啊，又开始了。哎呀，慌不要慌，小平安。哎呀呀呀呀！大家好，我是铁涵，他是平安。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呢。我现在位置是在西藏阿里的格吉县这个位置。今天遇到大风，我这里的风好大呀，这里海拔是5200多米。但是今天早上的话7点多就开始刮大风，所以我收拾东西就来不及啊。这边8点10分才出太阳。今天在这里休息一天了。这里的话晚上温度达到零下10几度。我把我的蔬菜啊、鸡蛋呢全部放在帐篷里面。小平安，你要干嘛呀？啊？哎呀，我怎么感觉你在掉毛啊？掉毛发呀？我们等一下出去看一看。哎呀，我们出去。哇，好大的风啊！哈哈哈哈！这个风大不大，朋友们？帐篷的抗风性还可以。有些朋友很好奇，为什么我这里有信号？因为那个对面有一个信号塔。我的天，这风啊，又开始了。哎呀！不要慌，小平安。现在的风小一点了，不知不觉在这个地方被困了2天了。昨天和前天的话，风非常大。昨天有2个牧民大哥开着车下来，问我要不要搭车下去，把我拉下去，但是我还是拒绝的。在这里呢，谢谢2个大哥您的好意，谢谢你。现在的温度是零下15度，体感温度是零下19度。我现在手拿出来就有点冻手。我们现在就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吧。东西已经收好了，这是我自行车。哇，这边风好大，不好收啊。走啊。温度太低了，戴手套都冻手，主要是刮很大的风。没事，本来是个下坡，但风非常大，起不了，只能推了。不过还好它是下坡，我只要把它扶住就行了。山里的海拔是5200，我这里的海拔才4670。那前面怎么那么多野牛呀？好多呀，朋友们，非常多，我从来都没见过这么多野驴，小野驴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哇，这么多野驴，特别多呀！
这是在迁徙吗？这里也是，第一次遇到这么多野驴。我们走吧，好大的风啊！第一次遇到这么多野驴。前面应该是有一个村的，这个村叫家屋村。咱们去那边打点水，继续往前。田，你在这里看着，我去上个洗手间去啊。好，回来了。平安，你还很棒，还知道会看车。我知道你很棒。咱们现在去找水源去。想要找水源的，刚刚藏族大哥给了我一桶水，在这里呢，谢谢你。就是视频没有拍到，就比较遗憾吧。那我现在就不用找水源了。这里有个垃圾桶，我们把我们的垃圾给扔一下吧。走，继续出发。哎，现在可以踩了。呜，哈哈，呜，哈哈哈哈，哇，好轻松啊，还是骑着舒服啊。不行，风特别大，只能推了。你在这里看着啊，我去瞄一瞄，那里有个水井房，应该是没有水，但是我还是想去看一眼。上锁了，我的车还倒了。哎呦我天！走，把车扶起来了，继续往前。风还是好大的。平安，前面有一个盐湖，要不我们俩去看一看？平安说可以，呵呵，反正也不急。
点，慢点儿。这小平安一点都不等我，真是的。走。哎，干啥？哎呀！哎，别往中间跑。我前面的话就是一个盐湖，只是这个盐湖没有被开发，这个白色的都是盐渍，但是这个不能饮用呢。刚才我尝了一下，它有点苦。我们在这里跟平安拍个照，我们就走吧。平安拍照啊！走吧，我们在这里跟平安拍过照了，我们也要继续往前走。我的车还在上面，太阳一落山，特别冷。平安坐好，我们继续往前出发。走吧，继续。哈哈哈哈，走。哎呀，路边还停了一辆车，有一个废弃的车。这是什么牌子的车啊？没有轮子，也没有内饰了，只有一个外壳了。好吧，那我们继续往前吧。现在的时间段快8点钟了，但是这里还是没有信号啊。早知道我就在这个村里面搭帐篷呢。现在的温度太低了，电池都冻得关机了。哇，相机的话电池不行啊。现在零下20来度，我说的是体感温度，实际温度的话应该是零下7、8度的样子。哎，你别说，这晚上骑车没有车的话还是蛮舒服的。呜呜呜！但是这个季节的话，骑行一定要注意，不能骑到有水的地方。有水的地方有岸冰呢。我后面有个车啊。现在是8点47，这个地方有信号了，那我们就把车推过去吧。今天就在这里搭帐篷吧，时间也不早了。哎呦，我天！我天哪！终于找到一个安全的露营地了，这个地方有信号，并且的话离乡镇非常近的。现在离乡镇的话只有9公里，明天就可以到。现在是晚上的9点钟，咱们今天就在这里搭帐篷吧。今天这位置还可以啊。小安还等我，哈哈哈哈。鸡蛋冻了。1个面，4个面，5个面。盖上锅盖，焖。好吃吧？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晚安了。